操作这里呢，就是跟画画比较没有关系的，比较是档案的一些设定。那按添加的话，插入档案，这个一样就是汇入你的 iPad 里面一些连接的云端资料夹的一些档案，可以直接丢进来。插入一张照片，就是你的 iPad 里面的图片。拍照它就是会变镜头。添加文字，这个 Procreate 有打字功能，那我也很少在用，因为它调整文字偏麻烦。没有买过字体的人，它内建基本上只有一些英文的字体可以用，中文的话就都会是这个黑体。但这里打字嘛，然后这个 AA 按下去，这边呢可以设定字体，像我自己有汇入一些中文的字体，字体才会变。那没有汇入过的人，内建的就是打中文就会一直是黑体。这边调整文字的尺寸、字距，调整文字的透明度，然后靠左、至中、靠右、平均、加底线，这就是 Word 打字的功能。那打了文字之后呢，这边按一下可以编辑你的文字。那其他点下去就是跟图层点下去基本上都是一样的。那为什么会说它不好用呢？因为如果我是一张图里面要排版加上文字的话，我会用 AI 或是用 PS， 就是它比较有一些对齐的功能，然后电脑也原本就有汇入一些字体，在调整的时候都比较方便一点。这个就是如果你只有一点点字要放的时候，可以用它快速的打一下。剪下就是把刚才图层里面的东西剪下嘛，贴上就是把它贴回来，拷贝就是拷贝这一个东西，然后贴上，这又多一个文字。那拷贝画布呢，再按贴上，它就是把刚才整个画面里面所有东西变成一个单独的图像、单独的图层一样。这些东西 我不会在这里按，会用手势来叫出这个拷贝贴上的功能表。那再来第二个画布，然后这边裁切跟重新调整，你可以重新调整你的档案的尺寸。那也可以按设定，你可以直接设定你要的新的尺寸。这边有一个要注意的地方啊，就是如果你的画布尺寸你把它裁切掉啊，像我把旁边这个花切掉了，那回来之后它会直接不见，就是它被切掉的地方会直接不见。我像这样把它移动出去再拉回来，它出去的东西就是会不见了。然后在画布这边底下就有动画辅助的功能，动画辅助按下去下面会多出这个东西。这个呢就是你可以调整影格，然后设定动画的完整概念，一样是动画课里面会教。然后这边我跟你讲，按下去之后这里有一个设定这样子，那 你可以去按设定，这个是播放的方式，循环它就是会一直重复播，乒乓就是来回播，单发就是播一次就没了。好，然后这里有充皮纸可以选，你要充皮纸的数量多少，充皮纸要多不透明，然后每秒影格数是你的动画的播放速度。那你也可以调整充皮纸的颜色，可以调整前后充皮纸的颜色。那按重置的话，就是你会看到前后的图案变回原本的颜色。那混合主影格这个功能呢，会把充皮纸前后颜色混合起来，变成你现在主要影格的颜色。那有在画动画的人现在看这段可能会知道这在干嘛，那还没画过动画的人就先听听就好，反正知道有这个东西，知道有这个按钮就好。那添加影格就是下面这也可以添加影格，然后这每个影格可以点下去，然后选定格时长，可以复制，可以删除，然后可以一样可以拖移它的顺序。动画辅助关掉，然后页面辅助打开，跟动画辅助也是类似的界面，就是下面会出现一个这个，然后点下去也是复制删除，它就没有定格时长。那页面辅助只是让你可以这样切换不同的页面，可以把它想成一个笔记本，它就是很多页这样子，就是页面。再来是绘图参考线，打开之后呢，我们回来花的这个画面，打开之后就会出现参考线的那个一格一格的，你就可以去对照这个网格，你有一些要对齐的东西。然后绘图参考线呢，可以按下面编辑绘图参考线，就会进来编辑的地方。那我们原本是在 2D 网格，这里可以调整网格的透明度，然后网格的粗细，网格的大小。辅助绘图这个如果把它打开啊，打开的时候就是你画的线都只能按照这个绘图参考线的方向。比方说我现在画斜线，它就不会变斜线，它会顺着这个直线跟横线，这个是绘图辅助的功能。那等距的话，这边就是可以看到它的参考线的形状变了，这也可以调整它的中心点。然后透视的话可以点一下就会有消失点，点两下
两个，那最多就是三个。对称的话可以让你画左右对称的东西，比方说我现在开始对称，然后这边就是可以画左右对称。除了垂直之外，你也可以变成水平的，然后你可以是扇形，可以是放射状。旋转对称是对称的方式不一样，比方说我画在靠边边的地方，没有开旋转对称是这样，打开旋转对称，换个颜色，它对称的地方跑来这里，就是它对称的方式不一样。这个你也可以调整中心点，你不一定要在正中间。然后上面的颜色呢，就是调整你参考线的颜色。那我很常要按完成的时候，就去按到白色，然后线就不见。我觉得它这个离得有点近，很烦。然后这个参照打开呢，跟图层那边的参照不太一样。这个参照打开，现在是在画布嘛，比方说你在放大画一些细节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它整个缩图是怎么样子。那如果按图像的话，你可以汇入 iPad 里面的图片。那比方说你有一些要参考的照片，你就可以放在这里，然后参考着画。那另外一个脸部就是它会打开前镜头拍你的脸，你可以画自己的脸。水平翻转，把整个画布水平翻转，垂直翻转就是整个画布垂直翻转。画布资讯呢，可以看到你这个画布什么时候开的，然后你的规格、尺寸，用了多少图层，还有多少图层可以用，颜色配置。那这边影片设定，那这边基本上是不能再去做调整的，只有你可以写你的制作者名称，然后可以在这里签名。好，按分享的话就有这些规格可以让你分享，然后分享就是汇出嘛，输到你的 iPad 或是你要传到电脑、传到手机。上面这个分享就是单张图，那 Procreate 的档案就是 Procreate 的原档，只有 Procreate 打得开，其他任何东西都打不开。你用其他任何的软体打开都会变成乱码，也没办法看预览。那如果分享 PSD 档的话，可以用电脑的 PS 打开 ，AI 也可以开，就是用电脑的 Adobe 系列的软体都可以开。PDF 的这个档案呢，就是一个比较万用的档案，如果你要去印刷或是像你要再丢进 AI 里面排版，都可以用 PDF。然后 JPG 就是最常用的，你要发在社群，你要传在 LINE 群组，传长辈图都用 JPG。那 PNG 的话，就是可以分享去背的档案，在图层这边可以把背景颜色关掉，就变去背的样子。那这边按 PNG 就是可以分享去背的档案。TIFF 的话是一般人比较少用到的档案。那 TIFF 档呢，它也是一个原档，就是可以看到原始的图层。那下面分享图层呢，就是我们现在有分一些图层嘛，或者我们在画图的时候会分蛮多个图层。那按分享图层的 PNG 档案的图层，就是你可以把每一个图层单独存成一个 PNG 档案。那动画 GIF、动画 PNG、动画 MP4、动画 HEVC， 这个就是做动画输出影片会用到的。那 GIF 的话，你可以存在手机，你可以上传到脸书，好像可以传 GIF， 直接传上传 GIF 档，然后你可以上传到一些像是 Giphy 的这种空间，就可以使用你的 GIF 档。那动画 PNG 呢，是用 LINE 贴图的时候就要存动画 PNG， 动画 MP4 它就是会是一个影片档。那这个影片档呢，你就是要发 IG 或发哪里都可以。影片这个按下去就是有缩时重播，可以看你今天这个画布从头到尾做了什么。那这个你可以滑它，就是快转滑它的时间轴。如果按汇出的话，可以存到你的手机里面，反正就是可以汇出这个画图的过程。那你可以选择要汇出全部，还是选择只要汇其中的前30秒。